won't stop my loving you. 这首好像有好几个版本。Look away. Forget the love I had for you. Guess I could find somebody too. But I don't want no one but you. How could you leave without regret?只有某红书。Am I that easy to forget? Before you leave, be sure you. 我肯定听过哎。You want his love much more than mine. 我的歌十首里边，我至少有八个半听过。We've never met. 抖音比赛看不了直播啊。If I'm that easy. 怪不得我说 CCTV。TV 五家看不到。好像还有一个。非常的浓厚。对所以那个。谢谢如同啊。对啦，明天见了，小豌豆子。谢谢我们小豌豆，下次。If I'm that easy to forget.感谢新来的朋友们团，谢谢方小叶，他的声音很有磁性。新来朋友入团了。谢谢朋友关注。这首歌d'autrefois je la chante pour toi. Bessamer, 这首也很经典。最近内娱那个瓜汪小菲，看他们有发微博上的那个。你不知道哦，天哪，昨天可火了，今天可火了，汪小菲内娱大战。觉得唱爵士的是需要天赋的，这感觉真的是太难了。
必须没很完美的声线乐感，练就行。这个练就行。什么乱七八糟的呀，不卖内衣，你们去那个小黄车里挑就好了。发声要有，发声有技巧，这可得需要多少年的功底才能练就一首经典呀，更多的得需要天赋吧。Si dans un autre pays, ça veut dire embrasse-moi, baisse-moi, mucho. Toute ma vie, je voudrais la chanter avec toi. Toute ma vie.Je voudrais la chanter avec toi. Ah, 好，我听到起鸡皮疙瘩。谢谢关注，这个人长得好像阿黛尔哦。谢谢关注，艾黛尔瘦了，我看他那个演唱会的视频，他不是一啊，对，艾黛尔他不是一般的瘦了，整个脸型瘦的脸型都变了，都长脸了。他为什么那么瘦了？因为爱情吗？胖子都是潜力股，他瘦了之后太美了，真的就是太美了，瘦了。放感觉主播的直播放上视频会火呀，你可以试试啊，可以试试，短视频有点剧，被你发现了。艾黛尔有老公吗？八卦一下。没有吧，太瘦了。我听他的声音，突然想起一个歌手。谢谢灯牌。
一会儿找到那个歌手，特别像。他声音后边特别像那个歌手，就是唱那个 Young and Beautiful 的那个歌手。哎，不太想了又。这也是我最喜欢的一个歌手之一。今年的歌手你都不知道，他在欧美很火的。谢谢十一的灯牌。搜我的抖音同名的这首歌，是我关注的一个歌手，你们可以去看我关注的歌手列表。这首歌叫啥呀？叫什么 Country Club？ 什么什么 The Country Club？就是那个 Young and Beautiful 那个歌手嘛。我的衬衣巅峰啊，我还没穿我那件战袍呢。盖茨比也是他唱的，对，是他唱的。他最经典的那歌就是在一个演唱会上，声线太绝了，边抽烟边唱歌。
Gatsby 那片尾曲真绝，那个片尾曲叫啥来着？You don't ever have to. 没有什么。我接个麦哈。Hello。啊，接着唱歌多好听啊！我们家哥哥点的歌刚唱一半。咱俩好几天没玩了好像。对，好几天不敢找你。我没有。你说吧。咱们过场叫那个就离开屏幕吧。过程干嘛啊，离开屏幕好可以。结果肯定是挺想听你唱歌啦。你也唱歌吧，你要跳舞也行，你会跳舞吗？我还是唱吧。行，你唱歌跳舞都行，那来吧。好的好的。嗯，好。过往哥走远了吗？过往哥。一步之遥什么意思？谢谢咱们小丸犊子儿。谢谢小丸犊子儿。Cause we're the masters of our own fate. We're captains of our own. 真的是，我不跳真睡不着了。谢谢谢谢，刚刚好的足球电影裸菜啊，一步之遥，好像我感觉听起来像个电影哎。谢谢乐乐点赞，这首也是女神那首歌。哎，我们还差七个人啊，后面朋友上上跟牌儿。一步之遥好像是一部电影的。欢迎明天。这个女歌手她的歌曲用了很多放在电影上了。没，要是对面美女唱唱歌吧，来个现场版的，让对面美女唱歌，对面美女唱歌老好听了。我唱一下，对面可是专业的啊。哦，他叫打雷姐，打雷姐。雷姐录的也好听啊。开心了呢就边唱边跳了。水果姐不是一个人，不是一个人，这个是雷姐。咱们还有30秒啊，争取赢一把喽，赢一把了。
今天已经22号了，我们争取赢一半。他们对总是什么水果节、雷节，还有那个还有一个节是什么节来着？水果节的歌也很好听。众筹了。哇哦，谢谢少主哥。少主哥，咱没破十票投的塔吧？我说我没破十票啊，我没破十票投塔，少主哥，我九分，破了，破啥呀？13149，你这个票是1314票，我九分，我打九分，我没破十票投的塔是不？来一三，不滑了是吧？嗯，我是没破十票，我没破十票，少主哥，你这个是1314。嗯，那就这样了。好的，嗯，拜拜了，拜拜。破了，破没破？你真能犟，少主哥。咱没破，真看得起我。哼，不满十不足啥意思？我虽然没听明白。哦，他是没有破百，最后偷的是不是？了不起的盖茨比啊，这个电影好悲呀、啊！我当时看完了，我 emo 了好一阵子呀。为什么结局这个样子？我是什么姐呀？人家是小妹妹啦。还读字儿，那首是我每次开车最爱听的一首。我找找那首。你也是的，我找找。这首歌好像是在。好听，开车必听之曲。
大爷不睡，我不睡。谢谢大爷，谢谢我们大爷灯牌。我不睡，我是大爷秃头的小老头。那是 Lazy 的歌。大爷的啥呀？秃头的。大爷用的发网不秃啊。那叫什么？爷孙恋是吗？我今天还看到了。